古天乐与雪梨35岁女儿合影，手牵手贴面表现亲密，被甜韩谷老板。3月1日，徐少强与前女友雪梨所生的女儿徐颖坤在个人社交账号上分享了一组出席晚宴的照片，曝光了自己与哥哥徐伟栋的近况。近照中，徐颖坤穿着黑色花纹短裤，大秀白皙美腿。现年35岁的她，皮肤白皙紧致，身材苗条，外形很是甜美可人。徐伟栋则穿着黑色皮衣，下身搭配同色系牛仔裤和鞋子，打扮酷劲十足。他长得很像爸爸徐少强，尤其是眉眼，简直一模一样。总体来说，徐少强与雪梨的一对子女，男帅女美，气质非常出众。这些照片中还出现了两位熟悉的面孔，分别是萱萱与古天乐。徐颖坤看到古天乐后非常开心，与对方面贴面，手牵手合影，表现相当亲密。他还甜喊古天乐做古老板。事实上，这场晚宴是古天乐的影视公司天下一举办的春茗，在场所有明星都是他公司的艺人。翻查资料，徐伟栋、徐颖坤已双双加入了古天乐公司，现在正在娱乐圈努力打拼中。徐少强与雪梨都是有名的实力派演员，参与演出过很多经典影视剧，成功塑造了一个又一个让人难忘的角色。两人早年谈过恋爱，并在没结婚的情况下生下一对子女。分开后，一对子女一直由雪梨抚养。徐伟栋长大后对娱乐圈产生了浓烈的兴趣，为了实现当艺人的梦想，他报名参加歌唱比赛，比赛结束后进入电视台当主持人。后来他还尝试拍戏，目前已演过不少影视剧，演技进步明显。徐颖坤从小跟哥哥感情非常好，眼见哥哥入行当艺人，在考虑再三后，他也选择进入娱乐圈发展。祝福兄妹俩未来的演艺事业一切顺利，早日超越父母。